你好，欢迎收听《雨幕观后感》，我是雨幕。今天来分享一篇电影的观后感，与你也给2019年的片子《月光下的冬天》。这是一部韩国剧情片。那年冬天，风雪捎来一封信，红白蓝菱形滚边，包藏妈妈的秘密。女儿特地安排一趟旅行，陪伴妈妈探访几十年没有见面的老朋友。从釜山到小樽，心月如钩。也许相见不如怀念，也许没有也许。与你也给这部片林大亨执导，金喜爱、中村优子领衔主演。片子韩日双语，在讲初恋情人的故事，雪景很多，描述则点到为止，感情比剧情强，是一部慢慢的好电影。电影资讯与你也给 Moonlight Winter 月光下的冬天至云溪，都是指同一部片。第二个部分，第二个阶段，一如往常的写下一些随笔雨幕观后感嘛，看这个片让我想到哪些东西，带给我什么样的感触。刚才提到两三遍啊，与你也给韩文就普普通通啊，其实也不是普通，那根本就不行，只是照着念而已啊。那与你也给是什么意思呢？在这里它是一个书信上的用语啊，表示有一封信是写给一个叫允熙的人，所以在信的一开头就是与你也给，我说亲爱的允熙啊，致允熙啊，这都 OK 啦，就是这个意思的书信体。那么也暗示着这里的故事要从一封信开始。另一方面呢，《Moonlit Winter》是这个片的英文片名，代表这个故事的情境，所以月光下的冬天比较接近我看到的感觉啦。换句话说，故事本身是蛮单纯的，故事的情境比较打动我，所以这篇观后感就叫做月光下的冬天。不知道自己怎么了，也不知道从什么时候开始，剧情和心情曾经是两回事，现在一样重要。我以为这种转变只限于回忆，结果我错了。我问自己，一部电影如何变成一段记忆？因为电影本身令我印象深刻，还是因为当时的心情呢？这辈子第一次约女生看电影 First Night 第一武士啊，那 Night 是那个骑士武士那个 Night， 要是约她，如果真的是看 First Night 那个第一夜的，你看当时还没有那个胆量啊。那天下雨，他手里有一把浅绿色的折伞，话很少。看完电影之后，跟别人还有约，我甚至可以再讲1000万个细节，但是早就忘了电影在演什么。25年前的雨天，我只记得当时的心情。25天前才看的电影，不至于这样吧？地球转了一圈，我发现跟时间一点关系都没有，无关时间。准备开始写这部片的观后感呢，我发现演员名单里面有龙内宫美，那个感觉就好像有人提醒我，刚才搭公车的时候，好像桂纶镁坐在我旁边。啊，真的吗？好像哦，那种感觉。于是我努力回想片子里面的每一张脸，记忆卡的 LED 灯的疯狂闪烁中，闪闪闪闪，红蓝红蓝红蓝。我看过广木隆一导演的那个作品。他的人生没有错，龙内宫美给我很深的印象，居然在这里想不起来他在片里面，这部片里面他演谁啊？他该不会难道说像 Daniel Craig 一样戴着风暴兵的头盔在演 Star Wars 吗？应该不至于这样吧。 LED 灯不闪了，片子里面那个诊所助理就是龙内宫美，好感度再加一分。不用太久时间，陌生的脸潮水似的淹没我，但是身体里还有一口气，我变得浮浮沉沉，越来越冷。如果出现一张熟悉的脸，总觉得自己抓住了一份温感，又可以继续漂流。2019年底看到这部片，21世纪没错啊，
我以为压抑情感已经是石器时代的事了，结果在这里看到他们很内敛，哪怕从釜山到小樽一路尽是风雪，我好像又抓住了另一份温感。这一次不用等到25年后，我现在就可以说不太记得这部片在演什么，但我确定看过。云烈给这个片子在讲初恋情人的故事，我这一代人的共同回忆啊。初恋情人的片子，头一个应该就想到岩井俊二的《情书》啊。中山美穗在雪地里大喊 “Yankee the sky”， 那一幕啊，那一声持续在耳边回荡。后来我看了《你好，之华》，那个时候也一样在耳边回荡了。我应该要去看耳鼻喉科吗？不要为难医生啊，也不要为难这部韩国片，无所谓比不上《情书》经典。我相信愿意描述初恋故事的人有相同的信念，人活着就是一份寄情，收藏自己的感受或者诗与远方。初恋需要整理，真的袖子卷起或者散落一地，又或者堆一堆通通塞进抽屉，无论哪一种整理方式，我问自己，整理好了吗？很难讲。基本上我的感触大多来自金喜爱和中村优子饰演的两位主角，也就是允熙还有润，他们两个人之间的带给我比较深的感触，很感慨。月光下的冬天，相见不如怀念，以为自己整理好了，就在那一时的那一刻，生活中出现16克的灵魂，的确好，少了伤痕的重量，所以轻5克。在这部片里面代表的人物就是诊所助理和年轻女儿，愿意试探，甚至愿意替我解开月光下的秘密，仿佛上天安排寂寞太久就该有点转变，也许在别的故事里走向另一种结局，但是在这里的月光下，我必须坦白，就像润一样坦白。中村优子和龙内宫美在咖啡厅那个对话，那段戏很打动我，也就是润和良子，如果没有比较好，继续待在柜子里不要出来，真有意思，他居然这样回答。貌似友情总被无情伤，告白被拒绝，而在我眼里，润不是无情人。我想象自己身在北国，小樽每到冬季就是一个白色的世界，何必再多一个白色谎言呢？这个念想代表我在这些年来不算白活，每一个冬天，每一个夜晚，练习如何表达，练习如何委婉，结果变得无所适从，尤其月光下无处可藏，所以我必须选择外放或内敛，必须二选一吗？我宁愿选择真话，一言难尽又必须 say something， 有人听了心动，有人觉得心痛，我还是想要做到真诚，写了一封信致允熙，把心里的话说给良子听，谁都不知道怎么做比较好，于是选择，于是活着。金喜爱和金素慧那两个角色就角色关系比较复杂了，也就是允熙和新春的母女俩哦。如果也用同样的方式，妈妈直接拒绝哦，不跟女儿去小樽，不仅伤感情，整部片也没有后来了啦。这里始终没有交代清楚恋人们当年是如何被拆散的，有带一点，但没有特别清楚去讲。不太清楚反而好。允熙和新春是母女，对事情的反应很类似，
好比说母女俩都喜欢摄影，喜欢拍照，新春大可以用手机拍照啊。我相信比起相机他更会用手机吧，但是他选择用妈妈的老相机。还有抽烟，抽烟也是个例子啊，不过碍于健康我还是点到为止啊。不知道地球转了几圈，转那么快干嘛，类似无法设定的跑步机，跑得让我脚步都乱了。一样的月光下出现和自己很类似的影子，感觉生无可恋，我决定为他而活。这个小影子特别有生命力，推着我去某个住址，按某个门铃，好像年轻的自己给我第二次机会。也许我会开心，也许我会受伤，但是我开始有想做事情的勇气，整理好了。好的，介绍这边分享到这边，云也给2019年的韩国片《月光下的冬天》，我个人觉得蛮不错的，让我想起这些感触，要跟你分享。好的，文章就在网站上，欢迎浏览，也欢迎上网搜寻《雨木散文故事》《雨木观后感》，两个都可以搜寻得到。今天先到这里，谢谢。